听指挥哟。蒂亚在吗？哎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不是坦的都帮我到侧边来哟，不是坦的都帮我到侧边来哟，不要把妹，太可恶了，不要把妹，好了，然后我倒数啦。然后绝望你在听普哥的指挥，然后其他人就是在注意听我的。来，蓝色三角形集合，先不要打王哦。蓝色三角形集合，不要打王，先不要打王哦。来闪哦，豆哥让王面向人群。OK， 感谢你。哇，歪了。来呗，打王。好啊，王豆哥我先接，我先接。OK。来编码出咯，看一下哦，在紫色的上面有一个数字，现在九十几秒，来闪哦，然后靠近自己的编码位置，来暗影之种离开，暗影之种离开，来绝望接坦哦，绝望接坦，来准备编码一二三四角落，跑到角落自己不走，编码的角落，来动起来动起来，到角落。赶快哦，赶快哦！编码一二三四角落，好，一二三四光标，编码一二三四光标。快集合！哎 ，sorry， 抱歉。好，试过的帮我回到蓝色三角形哦。来，二号回哦，回蓝色三角形哦。来，三准备哦。好，在四号。来，都回蓝色三角形，等一下很重要哦。紫色的字往脚底下，橘色字四号位。紫色字往脚底下，橘色字四号位。紫色字往脚底下，橘色字四号位。来，动起来，紫色字就往脚底下哦。坦也要动哦。然后绝望，豆哥接完坦就往后退。对，好。来，所有人转火章鱼，所有人转火章鱼。然后看一下队伍哦，看一下队伍，准备散开喽。来，六十六趴。来，散开人群，散开，照队伍散开。来，照队伍散开。照队伍散开，靠近图腾，会有个图腾哦。来，赶快靠近图腾哦，他也要动哦。好，用力打王。然后，如果队伍是执政的，帮我靠近王。拿起来，拿起来哟、哦！哎，绝望，你没听到没关系，来靠近我。这个毒水瓶我会开，先不要开哦。然后你来靠近我，不然会扣血。哎，二队打掉喽。OK， 感谢你。三六加油，拿起来。来，直直蓝色三角形，直直走，蓝色三角形集合。往在哪？再往后退一点点。来，往四号位移动一些，往四号位移动一些。对 ，OK OK， 哎、欸。你看他剑气斩跟反身斩，他有推一点，推一点，推一点。OK， 好，回蓝色三角形，回蓝色三角形哦。来，你要替我先接。文员帮忙拉一下哦。来编码出咯，看一下哦，等一下剑气完暗影之种哦。按照编码的。编码要出咯。来看一下位置哦。等一下是编码的角落哦。好，来编码一二三四角落。动起来动起来，编码一二三四角落。好，来豆哥接。来坦不走，坦不走。好，来一二三四光标，来靠近光标。小囧子，你为什么挂了？小囧起来。快集合，分摊下。来二号、哦。
来，一号帮我回蓝色三角形哦。二号回。豆哥，我先接啊。好，三号回。好，四号回。紫色的字往脚底下，橘色字四号位哦。哎，直接打掉，直接打掉。等一下橘色字去旁边。对，橘色字去边边。这样我们直接分小队就好了。来，散开，散开。分小队就好了。按照队伍散开喽，要进图腾喽，不要打到小怪哦。好，33%喽。来，靠近图腾，靠近图腾，靠近图腾哦。太绝望了，你是三队的啦。哎，躲好，躲好。来，一样靠近我。哎，不是注意哦，那个蓝盾要上哦，大招准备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哎，要套蓝盾哦。三六觉得可怕。哎、欸，来来来，走蓝色三角形。哎、欸，主要赶快回去，赶快回去，赶快回去，来推一点哦，推一点哦，小心剑气跟反身哦。来，小心哦，来闪一下哦。好，来蓝色三角形哦。绝望这只王啊，他必须要面对人群，不然他的反身斩会把我们宰了。哎、欸，豆哥我接了。然后副坦会站在王屁股后面闪哦，然后编码出看一下哦，编码出了哦。嗯，反身闪哦。来，一二三是编码角落，一二三是编码角落。靠腰，我走错了。没有。然后一二三是光标，一二三是光标。这个时候坦要跟着动。分伤的时候坦要跟着动。有号角飞起来，然后我们就把它打掉。试过的帮我回到蓝色三角形哦。谢谢大家，起来吧。感谢大家，拜拜。